聪明只是一种天赋，而善良却是一种选择。古时候有一位善人，他福报很好，儿孙满堂。他在临终时，儿孙们跪在他床前说，你要离开我们了，最后留点什么话，让我们终生奉行吧。善人说，你们只需记住四个字，学会吃亏，吃亏是福。其实善良的人根本不会吃亏，人生是一盘很大的棋，你在这里迂回一下，可能就在那里蓄积了力量。用佛家的话说，福报在后面，你现在所承受的都是你起心动念所造，你将来所拥有的都是你当下举手投足而来。巴西著名导演沃尔特·塞勒斯正在筹备自己的新电影，一天正为此一筹莫展的沃尔特大城市西郊办事，在火车站前的广场上遇到了一个十多岁的擦鞋小男孩。小男孩问道，先生，您需要擦鞋吗？沃尔特低头看了看自己脚上刚刚擦过不久的皮鞋，摇摇头拒绝了。就在沃尔特转身走出十几步之际，忽然见到那个小男孩红着脸追上来，眼中满是祈求，先生，我整整一天都没吃东西了，您能借给我点钱吗？我从明天开始更努力擦鞋，保证一周后把钱还给您。沃尔特动了恻隐之心，就掏出几枚硬币递到小男孩手里。小男孩感激地道了一声谢谢后，一溜烟就跑得没影了。沃尔特摇了摇头，因为这样的街头小骗子他已经见得太多了。半个月后，忙着筹备新电影的沃尔特早已将借钱给小男孩的失望得一干二净了。不料就在他又一次经过西郊火车站时，突然看到一个瘦小的身影离得老远，向他招手喊道，先生，请等一等。等到对方满头大汗地跑过来把几枚硬币交给他时，沃尔特才认出这是上次向他借钱的那个擦鞋小男孩。小男孩气喘吁吁地说，先生，我在这里等您很久了，今天总算把钱还给您了。沃尔特握着自己手里被汗水濡湿的硬币，心头陡然升起一股暖流。沃尔特不由得仔细端详起面前的小男孩，突然他发现这个小男孩其实很符合自己脑海中构想的主人公形象。于是沃尔特把几枚硬币塞到小男孩衣兜里，对他神秘的一笑，说道，明天你到市中心的影业公司导演办公室来找我，我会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第二天，小男孩得知沃尔特让他做了他新电影的男主角，他在录用合同的免试原因一栏中只写了这样几个字，你的善良无需考核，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有一个农夫的玉米品种每年都获得极好的收成，而他也总是将自己的优良种子毫不吝惜地分赠给其他农友。有人问他为什么这么大方，他说，我对别人好其实也是为自己好。风吹着花粉四处飞散，如果邻家播种的是次等的种子，在传粉的过程中自然会影响我的玉米质量，因此我很乐意农友们都播种同一优良品种，凡你对别人所做的就是对自己所做的，所以凡是你希望自己得到的，你必须先让别人得到。你若想被爱，就要先去爱人，你期望被人关心，就要先去关心别人，你要想别人对你好，就要先对别人好。白方里老人93岁去世，登三轮近20年，为300个贫困孩子捐出35万元助学款。那年冬天，他到天津耀华中学递上饭盒里的500元，说，我干不动了，以后可能不能再捐了，这是我最后的一笔钱。老师们全哭了，一个已经离去的普通老人，我们可能无法达到他的道德高度，但希望他的故事能够生生不息。生命是一种回声，你把善良给了别人，终会从别人那里收获善意。无论你对谁好，从长远来看都是对自己好。当你发现一花一草一木都在对你微笑，当你发现每件事都充满顺缘，当你发现身边的人越来越喜欢你，
这就是善良的回音。六祖坛经上说，一切福田都离不开心地。是的，心田上播下善良的种子，总有一天会开花结果。一个朋友每年都会偷偷资助几个家庭困难的高考生，一直是别人替他联系，他从来不让对方知道自己是谁。不解问他原因，他说一是为了维护孩子们的自尊，让他们有尊严的接受帮助，二是不让他们有思想负担，想着以后报答他什么的。那你图什么？他说快乐和安心。这些年我的公司一直做得很顺利，由小到大，由弱到强，我觉得这一切都离不开自己的每一个善念，每一次善行。我做点好事不是为了扬名，只是让自己更心安，所以我做了好事很少有人知道。人有善念，天必有之。这个天就是你周围的环境和人，生活自有自己的因果循环，它不满足于任何人的私心贪欲。一直善良下去，只问自心不问得失。我始终认为善是人性中所蕴藏的一种最柔软但却也是最有力量的情怀。不管如何艰难，我们也应该坚持善良，不管多么孤独，也要坚守人格的高尚。因为总有一天你会明白，善良比聪明更难，因为聪明只是一种天赋，而善良却是一种选择。你付出了善良，或许不会马上回报，但一定会在另外的空间节点得以弥补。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